接下来簪画跟缩小，把它用气泡纸把它卷起来，然后轻轻的滚动。长度就会，这个滚动方向长度就会缩小，但你要换方向，不然最后形状会变形。要换方向，直的、横的滚动方式，然后不停的反复操作这个动作，直到它缩小。再来看一下，其实它表面的质地，其实近看一下就会发现它原本那个毛毛的感觉越来越少了。那总而言之，就是继续直的、横的，这边缩小之后，直的、横的，按照着方向，然后将它缩小，簪画与缩小。这个动作继续进行。好啦，经过千辛万苦的簪画过程之后，我们现在就是簪梭到大概这个程度。那簪梭到什么样的程度可以剪开口，就是大概大致上完全簪画的状态。那我们现在要来剪开口，取出里面的气泡纸咯。那这个剪开口的部分呢，你也可以从这边剪啊，就变成上面开口；或者从这边剪，就变成这边横的方向开口。但我现在来示范一个高难度。高难度的意思就是说，没有啦，就是这个开口它是会变成这样，它原本是长这样。哎，反正我们等一下就会修成这样。这是一个有盖子的开口，对。好，那我现在会在这个约四分之一的地方剪开口。那剪开口我大概会这样先拉起来，因为这是单面嘛，你看后面不要拉到，要小心哦，剪开口要小心，一失足成千古恨。好，大概我想大概在四分之一这边，要稍微高一点好了，这边剪一个小小的开口，剪一个小小的开口，先剪一个小开口，哎，看到吗？好，取出气泡纸。那这个是一个有开口的物品，它剪开口的方法，这在这边剪一个开口，你也可以继续缩小，或者是呢，那我也可以这样直接就把它剪开。剪开要小心哦，不要一次剪到太底。剪长条比较远的东西，我会物品，那我会用大剪刀；小开口我会用小剪刀。但有卫生纸套，它其实就是这样，很小的地方我用这个小剪刀，那边边要小心哦，不要到底，到底很危险。好，那因为它是有盖子的，所以你要把它这边往上剪。那盖子的部分我们其实等一下还会再修，所以呢不用太担心这个部分。那它是这样子，就有一个盖子，然后到时候可以盖下来。那这边你可以把它拉平，或者是等一下最后做一个修剪。那这个部分叫做取出气泡纸，取出气泡纸的部分。接下来的步骤是边缩边缩，就是让羊毛毡边缩小边整理形状。那画面当中有看到一个黑色的板子，它是我们最后要完成的那个尺寸。那我们可以先塞一下，它其实还尺寸是不合的。那最后呢，它的形状是要完全刚刚好在里面。那我们在整理形状的时候，缩小一些，那时候剪开口的部分呢，就是这边像形状会有点变形啊，然后最后要整理一个漂亮的形状。那缩小的方式这样是这样直的搓洗，这样是这个方向。
然后换方向，这样子反复的操作，这个动作就可以让你的羊毛毡是缩小的状态。那缩小的过程当中，你就觉得有一些地方形状不漂亮，你可以用拉的方式让它形状再整理一下，然后边缩边缩，就是边整理形状。那像这个一点点弯曲的地方，在最后整理的时候都会再变得很漂亮，这样子。然后看到哎有差一些位置，那这个地方也可以先拉。然后有时候带状物的塑形我会这样，就是那个角落有时候会这样子，就变得这边窄，然后这边凸出来，然后这边又凹进去，那就会变成变形。那所以有的时候我也会把这个角落这样折起来，搓一搓这个角落，那另外一边这个角落也是，它才不会一块凸凸尖尖的。那这个是在缩小跟塑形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部分。好，那这个弯就是这个开口线条的部分，你可以这样子把它拉得比较平整，但你可以最后再做修剪，边缩边缩。那在这个段落当中，你要保持水分跟沐浴乳是有泡泡的感觉，就是它这样子最后搓洗的时候完成之后，它才不会有毛躁的感觉。然后你可以边比比看，就是要缩的比板子再小一点点，好像有点差不多，但这边还凸出来，对不对？那我就这个地方强调这个地方把它缩小。那在这个阶段我通常会戴手套，就是一层塑胶手套，然后一层棉手套，因为有时候大型的作品搓洗的时间很长，会伤害到我漂亮的玉手之类的所以就是这个段落我会戴手套。那戴手套其实像有一次工作坊我就准备了手套，但学员都觉得好像不需要，所以就见仁见智，看你自己的需求，差不多形状，那我就把它塞进去看看。那最好是缩的比你的个版型呢小一点，它卡进去要有点撑开来，让形状整理一下。好，你看到这样子，这个动作会让这边这个线条变得平整，这边也是。那你就好像缩小的这个距离，这边好像这个地方好像还要再缩小，还是太长太宽太长了，所以这边板子要拿出来再继续缩小。那变形的部分用手去整理拉一下，不要就是动不动就拿出剪刀，因为你剪了之后就丢掉了，它就有点浪费掉了，所以其实是尽量用手的方式去做修饰。好，这个平整拉凹进去就往外拉，修饰这个塑形这个动作其实蛮重要的，就是你有没有把这个羊毛毡的部分整理漂亮。那我会觉得不管是消费者或者是教学者，还是你自己只是做自己想要，我觉得这些细节是蛮重要的。那如果说还是有一些弯曲的地方，你当然最后可以用剪刀修整，然后这个盖子盖下来。那盖子盖下来的时候，你的形状可以修整，譬如说一个圆弧度的修整方式，或者是这样子有波浪的感觉，这个地方你可以自己做造型。那这个部分呢，大概就是这样，边缩边缩，然后把版型放进去。那等一下我来介绍一下怎么样去修剪这个形状。好啦，接下来就是要来修剪开口的造型。那这个部分是完成之后，我是把它这个作品是把它修剪成这样子三个弧度那你也可以直接一个弧度过去。那修剪的部分我们现在就来介绍还有这个开口这个平面这个线条
要稍微整理一下。那我这个作品已经到这个程度，里面就刚好塞一个瓦楞板，然后差不多尺寸。然后你有看到这个地方，也许你用手去拉的地方，拉调整的部分已经差不多了，你可以稍微做一点修剪，让它的这个开口的里面这个线条比较漂亮一点。好，这个地方可以稍微做一点修剪。那不要期待羊毛毡这样子手工的作品就是哦，好像机器切过去一样。你既然要做手工，你就是可以手工艺，你其实是可以让它有一点自然的线条。那开口剪了之后，我会用手掌的这个位置跟开口的这个位置这样子摩擦这个开口，会让这个开口这个地方剪开。你看它剪开会有一个这个刀口，是比较不漂亮不自然的边界，我们要把它用这个动作把它收拾收整起来，这个动作叫收刀口。那收刀口这件事情蛮重要的，如果我看到一个羊毛毡作品它没有收刀口的这个动作，我会觉得好像不是那么注重细节，边界不是太美。那你可以你搓一搓，你觉得好像还不够，你当然还可以就是再修剪过。那这个部分我大致上示范，那最后我等一下去冲洗的时候，其实我还会再整理过这个部分。好，那剪这个开口如何对位置，好，这些板子先拿出来咯。那这个部分你可以这样子对折，但是你要注意这两边会有一个厚度盖下来的地方，所以你不要剪到底，你也许是从这边留一点点空间然后再剪就好，然后对称，所以你可以就这样折一半，这样子翻开是不是比较清楚，折一半然后剪一个弧度。那剪弧度这个部分其实大家都会有点怕怕的，但其实手工它就是会有一点自然的感觉，就是你不用真的不要强调像机器一样，像机器一样你会非常痛苦，因为人跟机器毕竟是不同的构造。好，那你剪一个弧度的话是长这样，那如果你想要剪三个弧度的话，就是这个是半个，然后这边一个，剪这样的形状就会有刚刚那个三个弧度，然后你直接这样剪过来就是一个圆弧。那我来示范一个简单的圆弧，因为简单的圆弧是大家最经常会做的。好，那让侧面再对齐一下，然后剪圆弧，留一点点空间哦，从这个地方上去就好。那修剪的时候有点怕怕的，所以一次不要修太多，一点点慢慢修比较安全。好，毕竟这是我们辛苦搓了老半天的羊毛，那一开始一剪坏就没了，就是一切就前功尽弃，就一个圆弧状了。好，然后把它翻过来，就是这样一个圆弧的感觉。那一样开口的地方你要把它搓一搓，我会这样子捏着然后这样搓一搓。好，整理一下开口。那这个剪开口的部分其实还蛮简单的，但是一开始就有点怕怕的。然后这个开口的地方，其实我因为我等一下要去装五金了嘛，就是装最后的后置，那在这个修剪完之后，其实我还会再去洗一下，这个清洗过，清洗的时候边洗的时候我会边把刀口收一收。那这个是修剪的部分。好，都洗好之后再把板子塞回去这样子。造型都整理好之后，接下来讲一下后置的部分。后置的部分就是这个像这个是固定扣，皮革敲字，然后里面有一个四合扣，然后这两边是固定扣，不，这两边是四合扣，这个两个是固定扣。那名牌这个皮革牌子的一个制作方式，在后置那一个篇幅已经有介绍过。那我其实今天就大概这个造型，其实会了之后，我就大概示范一个中间
敲一个四合扣就好了，那就比较不会浪费时间，就是这个重复的部分可以去后制篇找到一些资料，那就可以看到内容了。那这个地方就是已经大概塑形的部分差不多完成啦，那接下来我就是这边要打一个，中间我打一个那个四合扣，那中间的位置呢比较简略的做法，但你可以用尺去量，那简略的做法就是我大概就已经找到一个中心点的位置，好，我大概知道一个中心点的位置，大概就画，用铅笔画一个位置，画一个位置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打洞，打洞，好，中间这个地方打，看得到吗？打洞， OK， 打了一个洞，那打洞这边里面一样要有一个打洞的位置，要用一个这个小的胶垫，好，然后把它大概是，等一下，先画位置好了，免得刚刚等一下打出来它的厚度会差太多，好，这样子，那你可以画位置，画一个位置，然后用这个胶垫放在里面，所以你最好是买大片跟小片的胶垫，那你比较可以那个就是塞在里面的时候可以用，然后这边是打洞，好，打洞之后装上四合扣咯，那四合扣的详细做法一样是会在那个后制篇会有详细的介绍，工具，下面的这个扣子，然后接下来就是上面这个扣子，上面扣的扣子需要用这一个东西垫在下面，它的形状才不会被我打凹。这样，其实这个就是重复的内容，我就不再多赘述了，我想应该是在那个后制篇是讲的更详细了。 OK， 这样子然后它就可以扣起来了，嗯，可以扣起来了，然后就把它塞回去，就是这个板子一样，就是要等到它整个作品都是干的状态，然后再把它 拿出来，这个板子就像气泡纸一样，等到你的作品都干了，形状都固定了，然后塞进去的时候要整理一下，这样子可以扣起来，那这个弧度一样，你要把它稍微整理成比较漂亮的形状。 OK， 那这个就是后制五金的部分需要注意的部分，那详细的部分就是在五金篇有介绍，大概这样咯，谢谢大家。